甚至上人行走机会，净思书宣小智公于浩辰语气坚定，慢慢道出他的读经宣言。功课比较多，每天有很多作业，但是我还是决定每天要读一页的《无量易经》。《无量易经》总共有148页。 我一年就可以读完两遍了。不是童言童语，才10岁，于浩辰就决定投入佛法。此外，他和上人的妙问妙答，更像是一股疗愈的暖流，融化大家的心。因为我有时候看到好吃的东西，例如糖果，知道它是想要，但会忍不住想吃。 被妈妈制止时会不开心，这时候好像六度都忘记了。因为你们现在刚要长大。 所以多吃一点，不要紧。正头戏岁末祝福也在稍后展开。这一次的入金藏注入创新元素，只见蝴蝶图腾装饰的卷轴缓缓展开，象征爱心能形成蝴蝶效应。新冠疫情之下，捐赠疫苗是你我共同的事。为了人间，为了社会。 为了我们的慧命，大家要记得今天此刻，都是呢从几十年前累积来的。上人强调，莫忘那些年、那些事，慈济走过的路都很珍贵，期待大家都在活动中上到珍贵的一刻。带新闻台北综合报道。